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飞。今天我们就要来玩一下这个在 Google Play 游戏榜上，它占据了第一名将近一个月时间，并且它也是网易旗下最多人玩的游戏之一，就是我们的《蛋仔派对》。那我个人是蛮好奇它玩起来怎样的啦，因为听大家都讲说这个游戏很有趣，有休闲，有竞技，有友情。有战斗哦，什么都有，所以我就很好奇它玩起来怎么样。那我们就等它下载一下它的相关资料，因为我今天才下载的。OK，那我们就等一下。好，那我看一下，那我们就选个黄色蛋蛋，还是粉色蛋蛋？好，粉色蛋蛋好了。我最喜欢，好，就随便挑一个可爱的，卡哇伊ですね。个人比较喜欢这个眼睛，好，完成。那我们就来看看他到底要怎么玩，因为我也是第一次玩，但我知道他在大陆那边蛮红的，然后也红一段时间了，所以我个人是蛮期待可以去体会一下这么有趣的游戏，至少看起来这样。它实际有不有趣，我们等下体验过后就知道了。先来这个新手教学。哦，完蛋了，我有点 3D 晕呢。来，我们来参加考核了。Go go go！兄弟，开走，冲啊！哎呀，跳跳。哦，受噶，就像二段冲一样。是给。然后接下来要去捡炸弹道具，然后道具走。在这里吗？我们跳一个。接下来应该是直冲就好了吧。Finish！哦耶，对，太漂亮了。我觉得我玩的有点卡。没有关系，我们就一样用飞鹰当我们名字吧。接下来看看有没有什么 PK 之类的，我们来看看我们现在到底可以排在第几名，或者看顺不顺利。所以我现在解锁了炸弹仔。好，把它。接下来我就是要跟别人，这么多人哦，32个，所以我们马上就要跟大家来 PK 就对了，相当刺激呀、派对由四关组成，32个蛋仔会加入狂欢。哦，受吧，所北以有关三的蛋十仔二被个。淘汰，所以一定要小心哦。OK，我会努力的。听起来就是32个人 PK，然后目标就是结束。好像馆长的，这好像糖豆是人竞速哦。派对，蛋仔们需要在限时内冲到终点，只来，有开24名窗。蛋。对。
我在手指上。哦，有，我有感觉，有点感觉。有点湿。冲啊！OK， 现在感觉还行。幸好，现在活着下来。OK， 第七名通关。太厉害了！在世界极限关、战火关站，请在教学关卡可用哦。所以这关是教学关卡吗？真假？完蛋了，我连教学关卡都打那么痛苦 ，GG， 看来要努力一点。来，我们看一下这一关会怎么样。我连教学关卡都做第七名，输啊！来，哇！完蛋了！我们现在有点惨烈。看可不可以把别人扎去。哦，死给！我们现在在第一名，兄弟们，给点力啊！完蛋了，怎么上去？他们在怎么上去的、完蛋了 ，GG， 我就卡在这边，我就卡在楼下了 ，GG 哎、欸，哇，啊天哪，这怎么上去啊？来，我们看一下，看他们怎么上去的，好像不能。不对啊，我刚明明还蛮顺利的、啊。前面我都蛮顺利的，奇怪怎么到后面突然就……哇，被电一般的。跳一个 GG， 对啊，到这边应该都没什么大问题啊。看一下，接下来就再往前冲就对了。GG，我又没过。Oh no！ 来，最后一次，哎，我觉得我今天玩。
这个教学关卡就饱了。还是竞速？不行不行，我们再一次就好。我被嘲讽了哇！哎，不行哎，连个教学关卡过不了，怎么好意思当玩这游戏？我现在像智障一样哎！兄弟们，冲啊！这边应该都没什么大问题啊。对，跳，再跳，来这边，对，很好，好，没有没有不好，一点都不好，总是用滚的就对了，看兄弟们都用滚的。哦，终于过关了，兄弟们，好感动哦！终于，强调你哦，好高兴哦！终于啊，兄弟们，哦，这个真的是不容易啊，我玩了三次才过关。哦，好了，不知道我们还可以再撑几关，目标吃鸡就对了。在积分派对中获得积分。哦，对，这边就是努力开拓战场就对了。所以我现在工作就是开地方。好，我现在目标就是把别人打死。哈哈，我是个没有用的年轻人。我好坏 ，OK OK， 我觉得我们这一把稳了，这一把有兄弟们的支援，应该是没什么大问题啊。109比31轻松处理啊，各位。我觉得我之后就应该玩这种比较没有压力，要死可能也不是我问题而已。好，现在剩七个人。我看看，七个是搞什么飞机？对，这个坡道感觉很长，看不太懂，没有关系，我们看看他是要搞什么。最后一关是紧张刺激的巅峰对决，哦，体重是大决战的特色，受到撞击会损失体重而变得更轻。大决战中，蛋仔拥有决战。哦，了解。哈哈，我的小鱼。所以现在就是那边会滚球下来，所以要躲就对了。哦，懂了。哇，嗯。接下来就是要把别人打去。
我好坏，我是小坏蛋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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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舒服，舒服。总算这个教学关也是过了蛮长一段时间的，在第二关卡特别久啊，那后面就还行。但毕竟这是教学关，我们等一下就实际试一下，我就今天就先这样了，明天再继续开。来，我们看看有没有办法直接去做个实际的比赛，期待一下。我们先看看啊，说不定他前面还是教学关啊，那我们就升到一定等级，我就今天先这样。哦，可以解除盲盒哦，来，我们看一下盲盒会出些什么。玩法预告，耶、yeah ！看一下、哦、哪里脚底尽头，来跟着他，冲啊！进来，点击这里抽取盲盒吧。抽起来，就这个漂亮，左下角出个好货吧。这个到底是好还是坏、啊？感觉就不怎么样。拿到了什么？快去瞧瞧。感觉是亮瞎整个蛋仔岛。不怎么样的东西呀、啊。我们再来开个派对，先加好友。有人因为加回他怎么找到的？他没有关系。这个派对是电脑的还是配对的？看不太出来。没关系，那我们就先打完这场，就先收工了。这感觉是电脑吧？看这个风格。这是电脑更要赢啦、啊、哦，看不到哎、欸、呀、哦！这是好像沙丁鱼哦。哇！这要怎么过啊？啊，漂亮！哦，哇，被弹下去了！哦，死给！过关嘛，有过关，哇、哦，幸好，23/24，好像勉勉强强有过关哦。哦，这个没有跳过校外赛，这个是真的有在比赛。哦，那幸好我们用最后一点点的机会勉强通关了。来，那我们就看一下下一关是什么。齿轮飞跃，打起来，各位。飞过跃动齿轮，所以要干的是一样，就是飞过去就对了。
啊！不行哎！冲了冲了冲了，各位！哦，14分之10了，压力好大，差点以为度过不了。哎，我觉得这游戏很紧张哎。他原本以为他扮得很可爱，没想到他是个那么让人紧张、刺激、压力山大游戏。来来来，来下一关，下一关，我们现在到达第三关了。兄弟们，大家冲一波！我靠！这是哪个没缺的仔？来吧，冲个！我在最后临门一脚没有弹进去，第九名的概念。第九名就是头号输家，各位。唉，好了，那看一下时间，你觉得今天大概玩到这边，大概也了解这个游戏在干嘛了。累积天赋，让蛋仔更强。我们就剩下天赋，应该今天就差不多了。哦，还有决战技，好了，没关系，没有关系，我们都懂了。可以在这里切换派对模式，点击选择团队模式里。可以选择团战里，可以选择蛋仔挑战模式，可以参与巅峰派对与蛋仔们一战里，可以选择巅峰派对模式。他这是逼我玩一场巅峰派对就对了，兄弟们。那身为一个真男人，肯定是不能怯战的嘛，兄弟们，来，我们就直接巅峰派对处理起来了 ，OK 吧，兄弟们。来来，我们等巅峰派对打完，直接收工。身为真男人，不能够拒绝跟男别人对决这件事。来，虽然说我觉得我应该在第一波就被刷掉，因为我根本没玩过这个地图，但没有关系，我的目标就是通过第一关，第二关听天由命 ，OK 吧？哇，也要学，要学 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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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啊！啊！所以现在是。现在只要有一个，哦，真的是很恶心啊！这种，哎呀，好，真的是跟沙丁鱼没两样。
finish 就在眼前，我却没有办法把握住。封关封关，哦，15名通关了吧？哦，兄弟们，哦，这真的是压力山大，各位。好，漂亮。接下来我们就看一下下一关会出现什么。糖掉下来了，所以就是要躲糖的意思吗？听这个概念，那种应该重点就是看有没有东西要把别人打就对了。哦，这个感觉就是打到就挂了呢，所以这个还有一半的运气在里面就对了，然后看到在。所以该躲的时候不要躲，不是该躲的时候要躲，不是该躲的时候不要躲。哦，就这样，就这样，哇哇，好，没有关系，反正他说过关就过关，我们就是人家的游戏规则说了算就对了。好，我们现在还剩16名，进入前16强，又是极速飞跃，我刚玩这个好像玩不太好。开跑！再跳，传送带，好，小舅舅，哦哦，挂了，输了，好了，就在眼前，好了，这个就在眼前，我也弹两次了，没什么好讲的，技不如人啊，兄弟们，但至少我们尽力了，人生就是尽力。好，来看看，这样应该差不多了。那我觉得今天玩到巅峰对决，有进入前16强，已经有符合我自身的期待。那当然，我们还是希望之后有机会可以吃鸡啊，大吉大利，今晚吃鸡。那我们把一些小礼物领一领，礼物不可不领啊，不领是对不起自己的灵魂。好，那先这样，那我们就下次再，先把背包里的。东西领一领，我也想帮忙。背包有什么？哦，这个套装还行。那我们今天就先玩到这边，感谢各位今天的收看，我们明天再继续我们的蛋仔派对。好。盲盒最后抽一下，看看有没有什么可以抽的，没有的话就收工咯。好，收工，感谢大家，拜拜。哈哈，我的小舅舅。